Hello，iFans 的网友们，大家好。稍早呢，有跟大家介绍了小米之家生态链里面的万魔声学科技有限公司。那么这一篇的话，要来紧接着分享的，则是它的工厂。那工厂的部分所担负的任务呢，当然就是所有的零件的生产以及组装，甚至是在耐用度测试的部分呢，也都在这边来做进行。那小旭来到了这一家生态链的工厂里面呢，也看到了非常多的耳机相关产品的一些耐用度测试。从影片中我们可以看到，每一项耳机的产品呢，都有一些不同的测试状况，包含了按键、机构，然后还有所有的弯折零件等等，甚至是在耳机插座还有一些连接器上面的一些重复的插拔会不会有问题，这些都在测试的范围里面，甚至连耳机本身的线都要经过不同材质的摩擦去来验证这些线的耐用度状况怎么样，甚至严苛到他们模拟消费者的操作情境，有些会把耳机插在手机上面去之后，把线绕在手机上面，这个时候会发生什么情形？这个时候耳机呢，就这个线头的部分就会产生类似接近90度这样的一个弯折，那么甚至在整个线体的部分也做了一些测试来紧绷它的压力的状态，让线呈现出非常非常大的张力，来验证这些线的耐用度状况是能够达到什么样的程度。所以整体来说，一个耳机的产生，从整体的测试到所有每一个零件的耐用度，这个都在整个小米之家生态链里面对这部分都极为的要求。所以不管是抛落的测试，或者线体的甩绳，或者是在模拟整个高度啦，我们这么说，就是从这个衰落测试的部分去做这些相关的一些验证，包含连到温度的部分都做了极度的温度测试哦。我从零下的-40度到正70度都去做测试。画面上现在所看到的-40度，整个都已经结冰了哦。把这个耳机产品放在这个结冰的环境里面去做这个验证跟测试，来确保它在这么低温的情况下还能够正常的运作。所以这个部分也是对这些耳机产品来说是相当严苛的挑战，甚至是到70度的温度，这个真的相当的可怕。它连在这样的温度里面，耳机都可以正常的运作，所以整体的这个验证工程来说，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严格。那么也很少看到有耳机的工厂能够愿意把这些的测试过程公布给大家来看。所以整体的测试来说，从按键的寿命到线材到喇叭的一个寿命，都有相当严格的一个测试时间跟一个次数，所以这些部分都可以提供给大家做参考。那么接下来要看到的部分，则是在工厂。那工厂的部分，当然就是在主要的零组件的生产以及组装的部分。从现在画面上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是将一些金属的基材放到这些机器上之后，来进行相关的一些零组件的裁切，并且去做一些零组件的一些打磨制造。所以从这个画面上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就把原本的一根的金属管，然后裁切成不同的零件大小，甚至在产线上也必须要不定时的来做验证，看规格有没有跑掉，大小的部分是不是有误差。所以这个部分都做了相当多严格的测试，然后在每一个零组件上面也都有不同的关卡跟不同的测试，在这个产线上生产零件的时候就开始进行不断的测试，而每个零件在产线上做完测试之后，制造下来的这些一组一组的这个零组件，也要到 QC 这边来做后续的一些测试，从品相不佳的到整个尺寸误差太大了，这都把它们打下来，最终才能到达现在大家所看到的产线上面去进行正式的组装。那每一项正式的组装，在这个组装过程里面呢，除了可以透过这些画面上所看到的这个零件半成品之外，后面大家也可以看到很多零件相关的一些测试，也都在这个组装的时候同步的进行，来确保每一个环节所制造出来的这个耳机产品都是正常可以运作的。好像现在所看到这个是音箱测试的部分，在这个音箱里面的顶端有一个70瓦大的喇叭，可以发出很大的声音。那我可以把耳机放在里面之后关起来，然后发出很大声音去测试这个喇叭的收音是不是有问题，而且是不是可以经得起考验，最终
中才看到大家眼中的这些产品，包含小米生态链里面的所有耳机都是这样子制造跟生产而来的。以上资讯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咯，我是iFans 小旭，拜拜。